那郭有可能去做柯的副的吗？有可能郭就不做啦，不做，因为他的猛虎下山坡啦，他的股价猛虎下山坡。那这样子的话，那郭就直接跟国民党谈就好了嘛，他干嘛绕一大圈跑去跟柯谈？还是有气啊。生意人没什么气不气的、啊。郭台铭曾经为了要一个订单，有没有在人家家的门口淋雨淋了一整天呢？他这种大风大浪没见过的，又不是李正浩那种退选的人，所以那种心智，他的钢铁心智不错。退选路更宽啊，对，所以我觉得他也是会触礁，但是感觉出他们现在越走越近。那我的感觉是这样，我认为郭还是会继续选到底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知道吗？他联署书，就我了解，大概交了80几万份。哎呦，他很低调啦。他第一天有去送的时候，没有人知道啊，就送了30万份进去了。对。然后第二天就是昨天他就是也送了30几万份嘛。啊，今天又有嘛，大概大家预估大概有80几万份。那为什么